NBA 是商业联盟，在赛程制定的过程中，会尽可能多的考虑到看点和卖点。就拿今天进行的两场揭幕战来说，七十六人和凯尔特人在比赛结束后就已经被媒体称为了未来的宿敌。勇士和雷霆因为杜兰特和威少从来都不缺乏话题，不过还有一些比赛并非刻意安排，却出现了神巧合，意外造就了新的惊喜。在 NBA 历史上多次出现过这样的情况，比如上赛季揭幕战的安排为骑士对阵凯尔特人，以及勇士对阵火箭，结果这也恰好是分区决赛的对手。当然从实力上来讲，这可以被提前预估到，但另一件事就无法提前安排了。上赛季常规赛最后一天的比赛，掘金和森林狼谁赢谁进季后赛，这样的巧合可遇而不可求。这些巧合基本都是偶然的，因此连续出现巧合的概率更低。但火箭本赛季就遇到了，他们常规赛的前三个对手直接演绎了什么叫神巧合。火箭的首秀将在明天上午对阵鹈鹕队，鹈鹕也就是之前的新奥尔良黄蜂队，正是保罗进入 NBA 时的母队。虽然已经离开这支球队多年，但锋芒仍是保罗抹不去的回忆。火箭的第二个对手将是湖人，时间在本周日。保罗没有为湖人效力过，但他和湖人的故事早已成为球迷心中的一代遗憾。如果没有联盟的干预，科比和保罗就将联手，或许也就没有了后来的快船等队了。没有加盟湖人，湖人却成了保罗最大的对手。无论是在快船还是在火箭，湖人都是保罗前进路上必须战胜的对手。火箭将在下周一迎来赛季的第三场常规赛，对手是快船。快船是保罗效力过的第二支球队，拥有豪华的阵容却始终无法取得突破，从未摸过细节地板，注定了双方的分手。如今当初那支快船队早已不复存在，只剩下了里弗斯。保罗面对旧主自然不会留情，别忘了上次客场相遇时两队还发生了小冲突。看完这三场安排，您眼人一下就会明白其中的玄机。面对旧主的情况， NBA 每天都有可能发生，但连续遇到三支和自己关系紧密的球队还是极为罕见的。当然这对火箭来说是个好消息，可以刺激保罗的发挥。不过保罗本人在了解完前三个对手后却表示，这有点疯狂，是旧主三连击大戏即将在保罗身上上演。